起风了，该开始行动了。少司阳大人，目标出现了。眼前八方有情人，魂飘一缕缠凡事，解铃还须系铃人。他是意外死去的森民，只因想和爱人做最后的告别，才会遗留世间。司命大人不管不顾就要收走，也太无情了吧。急什么？他只是执念未除，并无作恶，不如让我先处理，如何？你主事情缘，为何插手灵魂之事？凡心中有情者，皆归我管，哪怕大司命大人。表面如此冷酷无情，我看内心可未必。啊，要不我帮你免费散散姻缘吧？不用。千里姻缘，一线牵。天定之人在。再见。等等。水你也飞不了了，带你一段吧。不用。还有多远呀？哎呀，看缘分吧。你好像一个人。
上次元大人是他们。怎么可能？如果再见，下辈子他们就会再相见吧。也许吧。哦，你当神巫多久了？你话好少啊，是从小就不爱说话吗？是吧。其实我会游泳的。